屋主还跟公安说上面是灯，他说一定会电线走火，这里一定会失火。然后我们就想说，Hello， 那我们现在要逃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lade， 可以帮我按赞、影片跟订阅哟。就是 Gladys 觉得大家有点难念，所以我就直接简化了。今天要跟大家讨论就是，你真的准备好要到大陆生活了吗？我知道。最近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本来有些人要到那边去，就稍微暂缓了，可之后还是会过去。我知道前面就是大家已经是付出非常辛苦，就是过关斩将才来到这一步。那么我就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些生活上遇到的事啦。这个时代大家会分享一些比较快乐的，然后可能你看他去了大陆很多地方玩啊，觉得很羡慕，但是地方待久了，一定会有所谓的挫折跟困难。那么就希望大家也面对到这些事的时候，可以参考我们的做法，或者是本来这些你就有心理准备的话，你到时候也比较不会那么恐慌。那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们在上海经历的漏水事件。那一开始就是上海有所谓的梅雨季节，上海的房子是不是其实蛮多是那种老屋翻新，很多其实都是外面建筑比较旧，可是里面的话会非常漂亮。那我的房子也是属于这一种，我当时也觉得该不会只有我们这样吧，因为我们住的比较高楼，但是同事也有这个情况哦。那我们住的是徐汇的梅陇那边，梅陇有好几村，对。然后我跟我同事是不同村，可是我们的房子都有差不多的事。一开始还好，是一片墙壁的时候，它只会有这边湿湿的啊，就是那种湿一块湿一块，对。然后后来呢，它就开始滴水了，而且因为上海的雨是那种很大，所以就是很吵的那种，而且我是在底下已经放一块布或者放一个桶子垫布，还是很吵。然后那到最严重的时候是天花板掉那个一片一片白色的东西，然后就感觉那个洞好像越来越大，也不太敢睡觉。其实因为也吵到睡不着啦，可是那时候睡觉的时候就觉得我会不会就是充满想象力，然后想说我会不会睡那天花板就给我整个掉下来，掉在我身上。就是以前啊，我不知道你们以前台风假或者是什么的时候，像我以前台风假的时候都很开心，因为我都会在家里，然后就在那个窗边这样听那个雨声啊。可是去到上海只要下雨我就好慌哦，我瞬间好像很懂那种农民的辛苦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觉得我们心情就是很像，因为我就可能要开始担心，天哪，家里又要漏水，今天地板上有没有什么东西忘记把它垫高啊的那种感觉。那我觉得现在在形容这些其实不是最糟的地方，最糟的地方是上海就是不像我们这样，就是我们可能是找房东租房啊，或者是找中介，所以我们就是1对1，我们就去找他就对了。可是像上海，他们是有很多各司其职的感觉哦，就是有负责人的，我就是负责住户的。然后我有负责房子的物业，就是都不一样。然后当我去找负责人的中介的时候，他就说，哦，你要去找负责房子的人。然后那时候我再去找负责房子的人呢，负责房子的人就说，你要去找社区，就是小区，社区里面居委会的物业。那当我去居委会物业又非常难找哦，非常常休假。然后终于又找到他的时候，他就说，哦，那你要联络装修师傅。然后当你就是费尽了千辛万苦找到装修师傅的时候，装修师傅来他就说，这个天气最近不能修哦，那你干嘛要那边一层一层啊？你就跟我直接讲说这天气不能修就好了。就是你知道这些不是比较崩溃的地方，因为会感觉好像找不到一个人帮你处理。是，然后像我有的朋友就觉得说那边很多事情都是这样分得很开，所以你一定要凶起来啊，你才能解决事情。可是因为我也很怕，如果我真的凶了他会不会更不爽？想说好，我更不想帮你做啊。但像我之前证件不见的时候，就是用装可怜的，我就跟他说，哦，我的家人都回台湾了，只剩我被留在这边，然后就是哭啊什么，他才帮我处理。所以我想要分享的一个心理准备就是。你要清楚，当发生一个问题的时候，解决的时候，很有可能会有这个情况，就是你可能是要一直找
不同的人你才能够解决，而且一个人会推给 B，B 再推给 C， 你是一个非常长期的抗战。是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想给大家看一些比较好笑的画面，因为我自己的房间我没有拍影片，但是那时候我们其中一个同学生日，我们有订 Airbnb 的房间，超夸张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什么？出来了。等下暖出来就让你喝下去。好夸张！扯。请问雅文心得是什么？那个谁啊，让我换一下。好兴奋哦！很兴奋。我不懂哎，我不懂。为什么不懂？对，就是整个水柱是那样狂，就是整个是水柱在掉，而且那个桶子根本是你几分钟、30秒就要换一次了，真的很夸张。然后那时候我们就联络屋主过来，屋主他就是要去找楼上那个人协调，但是楼上的北北好像不想开门，然后他就找了公安过来，我们就有点觉得我没办法形容那个情绪，就是怎么会这样？但是看到公安，其实有点小兴奋，因为那公安就蛮帅的，然后我们就觉得是一个很不错的体验。但是其实当时真的也蛮可怕，因为那时候屋主还跟公安说上面是灯，他说一定会电线走火，这里一定会失火。然后我们就想说，Hello， 那我们现在要逃吗？然后我就跟屋主说，请问会失火的话，我们今晚还要睡这边吗？然后屋主就说，哦，没有，他只是在吓那个楼上的北北，他希望北北就可以配合一点，就是整个荒谬到不行。然后那个水真的是非常之大，所以我就是在想说，上海是不是很多屋子都是这样老屋翻新？大家就是梅雨季的话，一定要做好这方面的准备哦，就是有可能会漏水。所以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漏水事件呢，就是在梅雨季的时候，非常有可能会漏水。那么希望你准备好啦。我觉得很好笑，很荒谬啊。那你有吓到吗？因为那水柱超大的。我没有，但我完全就是以一种就是还蛮乐观的心态，但不知道会不会有共鸣哎。但就是漏了水，然后就还可以看到房东吵架这个 part 还不错。然后还有看到公安，还蛮兴奋的。公安就是还蛮帅的。会不会太真实的笑啊？天哪！好啦，就这样咯。我要做事情了，拜拜。辛苦，拜拜。I'm glad you came.